Hello， 大家好，我是马克西，欢迎来到马克西说澳洲。今天呢，再来拍一套西南区另外一个区塔利的房子。之前这个区呢，我拍过两套房子今年都已经顺利的出售交割了。那么这个是第三套，这套会大一点，要420平米，四房两卫两车位，室内面积呢也有400平米，房子差不多5年新，价格的话呢是72到74万。下面呢就带大家进去看一看。大家看一下出门真的就是两三步路就是这样的这个花园景观绿地还是非常漂亮的，这边散步遛狗都非常的方便。那我来这边加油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购物中心距离房子呢就5分钟左右。我们看到有很多很多的店这边麦当劳，对面肯德基，然后这边是这个 Anytime Fitness 健身房，另外的话呢还有奥迪超市这边后面是 Coles 超市，所以整个占地面积还是挺大的，也非常方便。好的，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房子房子的话呢占地面积是420平米还是比较大的以塔利这边的新区来讲。那室内面积的话呢刚好是200平米，标准的单层四房两卫双车库。这个房子呢房龄是4到5年，所以相对来讲呢还是比较新的。那一直呢是租客在出租现在呢也是带有租约的。那我们可以明显看到呢是一个四口之家。房子的周租金呢是在570-580左右。房价的话呢我们标价是72到74万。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洗衣房的位置房子整体的布局呢还是比较合理也做了很多的储存空间。那另外呢它的这个客厅的位置客厅跟厨房是一体成型的，面积呢相对也比较大。房子呢420平米，不过因为我们看到室内就达到200平米了，所以呢后院不算是特别大。相对来讲呢也是属于比较好打理的。后院呢甚至还铺了假草皮，这样一来呢连割草的麻烦呢都省去了，确实是比较方便。那我们这个房子所在的位置呢距离墨尔本的 CBD 差不多是35分钟左右的车程29公里。相对来讲距离的话呢还是可以接受的。这边的买家的大趋势呢是以本地的西人外加上印度人为主。好的，那这套房子拍到这儿呢基本上也就差不多了。相对来讲呢是一个偏向于本地人小家庭自住的这样一个入门级的房子。好的，那最后呢老样子说一句如果您在澳洲墨尔本有一套房想要最近考虑出售的话呢，欢迎随时和我私信联系，或者呢在评论区留言。接下来呢我会继续带来更多高质量的看房视频。那我们就下期再见拜拜。